风来了啦！哇、哦，黑白人生，这个发射器从其他角度看看不出来，它是发射器啊。但是发射器看起来像怪物啊！哎呀，对啊，从其他角度看看不出来它是发射器耶，真的。哪里好 happy 哦！哎、欸，左边有鹅卵石、花岗岩跟安桑岩哦。啊，这不是都一样吗？花岗岩、鹅卵石、安桑岩啊，这些石头不是重点啦。真的很难分，看了也不会管了。挖了石头想要合成，结果。哎、欸，不能拿错石头。我不知道为什么他们要黑白的，可能是玩太多欢乐场。但是可能他们应该没有干的吧？体现这个人生，好不好？玩太多欢乐场，欧北。黑的。你看我已经七年没换 skin 了，为了他们还换 skin。哇，没什么差啦。七年没换 skin 了，有没有？黑黑的，没有我们说我们其实都没有换 skin 啊，是一个材质包，就这样搭起来，就变这样，我见的全部都这样，全部都这样，对，也蛮大的，这样有没有爆音？有八人，嗯，秋风好黑啊，真的，哎，西定，我聊天室好，你下面好漂亮。哦，你看他的脚，感觉看不到他的脚啊！哪有，我的脚是最亮的，好不好？最黑的，最哇，我的脚底板超亮的哎！亮，跳个，看不到脚底板啦，谁会看你的脚底板？脚底板都会发光哎！哎，哈基哈基，你看这个，嘿嘿嘿嘿，哇，感觉像怪了，耶，好恶哦！这是什么？哎呀！这个怪物哎，那熔炉，这是熔炉，这个熔炉也太恶了吧！熔炉配发射器，好恶心哦！好恶心，等下锁金之处有没有就放这个？嗯，吓死了！哇，这是花岗岩投掷器呢！哇，哎，十八个哎，都到了，八个到了，哎，真的看不出来这两个是什么东西哎，这是什么？右边是青金石吧，左边是煤炭。那个大家好，我是秋风。这一届是第29届黑白人生，好不好？哎，我发现一个问题，哎，分队有什么问题，请说。分队要怎么办？哎，对，是什么颜色？哎，都没。哈哈哈哈哈！看得出来是会有颜色吗？没有，颜色应该还是会有。哦，好，对，等一下就知道了，好不好？等一下就知道了，先自我介绍，好不好？有，你看那个 tape 有看到？哦，有哦，突破盲肠，刚刚什么东西？发射器？颜色会有，颜色会有。好了，开始了，我们世界唯一的彩色就是头上，就是敌人的头上，超显眼。我们这一届就是黑白月骑士，巧克白来。你受伤的时候還是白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巧克白，我的 skin 本来就是黑白，所以根本没差吧。黑的，变成白了。OK。我 skin 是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云月，希望这一次能够选到黑色或是白色的队伍，这样子就可以隐藏起来了。对耶，彻底的黑与白。好，下一位。哦，大家好，我是三尾在犬魔王，我本来也就是黑白的，所以我也没差，会变比较白、欸，对，白上加白。好，下一位。大家好，我是繁星，没了，谢谢。繁星顶位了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巧克力，我分不出我左边右边的方块。好可怜、哦，我知道今天所有的矿都要挖了。下一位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雨。我希望我今天不要被哭工吓到，哭工真的很恐怖，长得跟队友一样。你看到队友，哇，你看到队友也会吓到吧？这工啥？嗨，我是张张。下一位。嗨，我是鬼鬼，还好脸板就白的。你说真的太难过了吧？的腮红，你脸淤青了啦。腮红变白了。OK。下一位啊，下一位。圆圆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圆圆。我觉得我好像是在场最浅色的。真的？这没有什么好说的。因为你好白哦！下一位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熊猫团团。今天大家看到的是19世纪的 UHC 耶！哈哈哈哈哈！说错话喽！电相馆。
下一位，下一位。欸、大家好，我是小鸡蛋，我今天是乌骨鸡。乌骨鸡，有人叫你哪里？补了。他怎么没死？鸡呢？这叫他没死。下一位，下一位。现在有抗性，所以没死吧？大家好，我是墩墩。我想要问，这次有前十分钟不杀人吗？等一下可以投票，等一下。赶快投票啊！如果不杀人的话，希望不要来拿我东西，拜托。如果杀人就是现在。谁跟他提那两个？你说墩墩，你说谁？鬼鬼直接上次拿我八颗铁，我还不能跟他打。数量都有记得，我很生气，可气哦！难怪鬼鬼会生气，谴责，难怪鬼鬼会生气，我要弹劾你。原来鬼鬼气是这样来的，气啊！好，下一位，下一位。小郑受伤的时候还是会变红啊，会啊，会啊，感谢小龙师弟，红嘞！鸟鸟变红了，红烧鬼。变鸟鸟。等到你见血的时候，等到你见血才知道，原来你是活着的。他已经介绍完了，他已经介绍完了，火鸟了。好好好，大家好，我是武秋风，反正我本来就是黑的，应该没有人比我黑，黑超黑、欸。我是风波，我在思考大家是不是也要把视讯镜头也换成黑白的了。不要，不要，真的好恐怖了吧？不要，完美的默剧风格，中元节会出现的。中什么节？哈基，下一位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哈基。下一位，大家好，我是哲平。如果你们的肝再不好好照顾，就会跟我一样变这样。说的都一样。下一位，这什么？我是阿林。阿林，你不觉得这世界你还戴着墨镜，感觉更黑了吗？超黑，超黑。该真本来就是这样，本来就是这样。是妆吧，是吧？你一定是戴墨镜，这世界才变这样的。对啊，你一拿到墨镜，我们世界就变彩色了。没有说厉害。先投票，要不要前十分钟不杀，好不好？好。要杀就打一，不杀就打零。哦，投票。墩墩，你要哪一个？啊，很明显啦、啊，不杀可是可以打，很明显啦、啊，就是要杀啊，不是不杀是零，不杀是零啊，不杀是零，是不杀啊。对，好好不杀不杀啊！我这次我这次都不打东西，我都不收。我不打铁矿。十二比零啊，应该可以偷东西，可以偷东西。钻石跟金矿也太像了。东西那要分队喽，要分队喽。我牌呢？等一下，先等一下。等一下。有新人吗？先讲一下，这次大家有没有都记得要换那个材质包哦？不知道会不会有人不知道。是自己 skin 也要换，然后也要换那个黑白材质包哦。嗯，欸、不换会被观众骂哦。对，我觉得应该不会，应该是每一个人都去看那一台，你知道吗？会有舆论压力，没有。等到你死掉之后，就可以把那个材质包换回来了。主播可以、好。重生之后就有、我想问一下，活着的人生是黑白，死掉是彩色。这样不太好啦。欸、想问一下，如果按 F 3加 B 会不会被骂？因为会有颜色、你就不要钻漏洞了、不要用嘛，不能逃漏税哦。你要用逃漏税哦，不能逃哦，叫逃漏税哦，不行哦。不过是地狱犬，要来喽，要去分队喽，要去。死掉之后就变彩色了 ，OK 了 ，OK 了 ，OK 了。死掉之后就彩色的。哎，等一下，我们书没设定到，哎，这个书没设定到。哎呦，差一点了。地图超帅，超彩，超级耶。那个，我先分队，你慢慢设定吼。我慢慢设。好，人等下我在哪里？有对。3H 啊 ！H 哟！哇，3H！ 哇 ，3H 哎！真的是在这里登场啊！我看太多人了吧？认输，我先看一下。分手了，没有先看我这个。难缠两年了。这个是色盲也想要玩，因为角色角色。感谢徐定。徐克白跟允月他们那队也很像。徐克白是谁啊？徐克白，徐克白，徐克白。
哦，本命出来了，本命出来了，柯白，抱歉，柯白，随便乱讲的，我只是说其实做柯白，我不是说徐。哦，我相信。朱哲，你没别说了，朱哲。对，急啊急啊，开柯白不是姓李吗？还是姓陈？他不是姓卢吗？等一下，对啊，黄吧，姓黄吧，黄到底姓什么啊？叫林小小，林小小，他们的天空底下蛮真实。分开，分开了，分开，带开，带开，带开，书都设定完了哈。黄，对，你们应该要主战。哎，我现在从平台上掉下来的，等一下会被传送吗？啊，不会啊，会啊，我会，你在下面晃吗？没，对，我刚刚跑一跑就掉下来了。啊，我现在在下面，这是沙子吗？嘿，我现在在沙漠这边。哦，真的假的？来啦，哎，感谢感谢感谢。旁边有破洞，有啊，刚补起来了。好啦，可以安心打了，前十分钟不会有人杀人。我觉得这次连敌人在哪都看不到，都不一定知道啊。对啊，看到我先认一下自己人长怎样好了。感觉这也很难认哦。哎、欸，你们在哪？为什么会爆炸？哦，在这里。黄的黄的。F3，认人认人。1750，好。繁星真的有点像枯宫。就很像啊。这个不行。看到你我会吓到。哦，绿。哦，这里是哪里？哦，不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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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、欸，有红色的，树叶上有红色的。那是苹果啊？吗？不是啊，不是不是苹果。红色的什么？红色的。对啊。没有啊。而且为什么我觉得我打这个打得那么慢？红色的什么？它就是一点一点，很像花。突然觉得这个我们应该演默剧比较好，不要讲话吗？哎、欸，讲话感觉怪怪的。石头，嗯，我做了工作台了。我已经做了、欸，没关系啊，没关系。我刚也有做。好，我们的默契很好啊，很差。没有没有，很有默契，很好很好，不要这么讲。我继续多挖一点苹果。你们家都没有那种会飞的蚂蚁吗？就是下雨大雨前，有时候会啊，很少哦。我家好多、哦，有哎、欸，就是以前老家啦。我大概就是你们以前老家的位置。我竟然这是铁吗？你直接说死搞挖嘛！挖起来就是你超过两秒挖不起来就不要挖啦。因为我刚刚在挖的时候想说怎么没有动静。可是又很不明显，你就做石稿啊！我连现在我在打木头都感觉不出来。嗯，啊，你们有要找天然矿坑吗？哎呦，白痴，我又做到按钮了啦！这里有，没关系啊。哇，白色的牛哎、欸！我做按钮干嘛啦？没有没有，你就做一堆，说摆在中间，他们会以为那是什么奇怪的东西啊？哎、欸，是铁，是铁，是铁。哦，原来不是天然矿哦，水池啊。我突然觉得我们这一场很有危险。因为玩欢乐赛，就是我有一次就是这样子，哈记把 skin 改成灰的，那就那一场欢乐赛大家都用这个灰的在玩。啊，材质包是之后才找的。哦、这连哪里有铁都不还有吗？应该哎、欸，完全看不清楚哎、欸。我有看到马。应该是石头吧。哦，我找煤矿，找煤矿。应该是吧。这个一定是煤矿了，不可能是青金石。啊，我的那个整理包包没了，可恶！哎呀，坏习惯，坏习惯，坏习惯。一直在那边按 R 都没反应。那看不看得不清楚哦。
有了。你们在哪里？还在那个、啊、刚刚的跑远吗？旁边。我在乱跑了。所以我们现在是分开。我在找甘蔗啊。哦。不愧是 UHC 老手。没有、欸、我比较想当主播、欸、直接就变彩色的喽。那你应该要主战啊，你应该要主战。没有，你看也不差我这一票啊。没有，你知道那个人数，你只要多一个主战，他们就会开始犹豫。而且主战就不用怕被偷啦，对不对？对啊，说不定还可以偷到别人的。他们来就打回去嘛。好，折平了。有驴子哎、欸。撒野驴子，他们有没有工作台啊？皮哥，好多人哦！很多人吗？对啊，大家都在河边找甘蔗。你可以把他们工作台挖过来吗？挖工作台扛，连工作台也要抢。哎呀，小金你摔倒了！哎、欸，怎么可能？真的啊？哦哇，连按 tab 看你扣血。